2006年《鬼吹灯》系列一经上映，火爆全网，人们纷纷议论天下霸唱何许人也，能将天文地理、周易八卦、玄学、人文、历史融为一体，撑起了整个盗墓文学的天花板。然而那时候很少有人知道，他竟然只是个28岁的小伙子，为了哄女朋友开心才开始创作。1977年，天下霸唱原名张牧野，出生在沈阳，在内蒙长大。由于父母都是物探队职员，所以他从小跟着父母走南闯北。他所居住的物探队家属院里面有很多的矿主，他们十分相信风水学，从小耳濡目染，他也略懂一二。还有一些年长的邻居经常给他讲一些玄幻惊悚的盗墓故事，激发了他强大的好奇心，每次都听得津津有味，导致他从小的数学成绩从来没超过30分，是一个十足的学渣。毕业后的张牧野选择了一份买卖期货的投资公司，工作十分清闲，却没有什么起色。直到2005年一天，他遇到了自己的初恋李婷，女朋友酷爱看鬼片，为了哄女朋友开心，他接连写了3篇鬼怪故事发表在网上，两个人就这样谈起了恋爱。没想到凭借实力脱单的他，却最终也落得情场失意。这一年他一边忍受着失恋的痛苦，一边却灵感迸发，果然女人是男人灵魂的唤醒剂。这一年他写下了《鬼吹灯》系列，第二年《精绝古城》在网络上排名第一。2006年，他赚了400万，接下来就有无数的影视公司提着上百万剧找的签约。没想到在一次酒桌上喝得酩酊大醉的张牧野，仅拿着10万的奖金签约了《鬼吹灯》的卖身契。年少懵懂却又一夜成名的他，面对着一大堆专业的律师，他深陷泥潭却无法自拔。周易书中曾言：“上九，亢龙有悔。”意思是越达到高位越要谨慎，否则就容易因大意而失败后悔。鬼吹灯前期砸了不少作品，直到后来费振祥导演操刀，口碑才回到正轨。从黄皮子坟到怒晴湘西，再到龙岭迷窟，越来越精彩，也奠定了潘粤明、姜超、张雨绮铁三角的组合。接下来的云南虫谷即将上映，让小编带你深度解析《鬼吹灯》系列脉络和云南虫谷精彩预告。2021年8月30号，《鬼吹灯之云南虫谷》即将上映，望眼欲穿的影迷早在8月初就充好了会员。虽然审核之路曲折辛酸，也总算没有食言。云南虫谷这一系列被称为盗墓系列的天花板，小编来帮你理一理《鬼吹灯》系列脉络。清末传奇摸金校尉张三链子是整部《鬼吹灯》的起源人，他一人拥有3枚摸金符，创下16字阴阳风水秘术，结果因道破天机而自毁半卷。他的4个徒弟：老大飞天酸泥，老二金算盘，老三阴阳眼孙国府，老幺铁墨特。但是孙国府不愿做盗墓行当，就得到了张三链子的风水秘术，3枚摸金符给了另外的师兄弟，并留下合则生分则死的训诫。孙国府云游四方，遇到了胡八一的祖父胡国华，并收他为徒，临终前传授了风水秘术给他。在怒晴湘西中，本山道人鹧鸪哨跟随着神父去了美国，雪莉杨就是他的外孙女，而胡国华的孙子就是胡八一。有一次鹧鸪哨和陈瞎子喝酒，听到胡先生是风水高手，在路上顺便解决了加害胡先生的盗匪。胡国华为了感谢鹧鸪哨，就告诉他一条盗墓的秘诀，让他去找陈长老。陈长老把自己的盗墓技术都交给了他，还送了一块摸金符给他。所以他的外孙女雪莉杨一出场，既有着搬山道人的金刚伞，又有摸金符，整个《鬼吹灯》系列摸金倒斗奇闻异术，时刻吊着观众紧绷的神经。胡八一极致幽默，又有点帅痞的感觉。王胖子油嘴滑舌，见钱眼开，有混不吝的劲儿。对于原著粉来说，陈坤、靳东、阮经天虽然颜值都在线，却始终没有潘粤明那种感觉。而王胖子大家也只认大醉一人。铁打的《鬼吹灯》，流水的雪莉杨，云南虫谷中又邀请了张雨绮出演，你是否期待呢？不要走开，让小编接着为你揭开即将上映的云南虫谷的面纱。2017年，经历过事业家庭双低谷的潘粤明，
凭借一部《白夜追凶》被封为荧屏神话。2019年，潘粤明在《怒晴湘西》中饰演陈玉楼，获得了原著粉的鼎力支持，成为《鬼吹灯》系列崛起的第一篇。2020年，《龙岭迷窟》潘粤明饰演胡八一，演技口碑瞬间拉升了《鬼吹灯》系列的评分，一跃成为系列最高分作品，达到了合作共赢的局面。此后，潘粤明一口气接下了5部《鬼吹灯》，被称之为是《鬼吹灯之宝藏男孩》。原定8月5号播出的《云南虫谷》，却因为太恐怖审核不过，被迫删减8集。从《云南虫谷》仅有的花絮和细节中，在满是云雾缭绕的雨林，和鸟兽鱼虫杂生的峡谷中，巨大的虫洞与阴森的墓穴交叉出现。献王墓中的惊悚的设计，再加上献王的蛊虫，还有人们谈之色变的水质风，在古滇国中，献王曾得到一块带有大磁场的陨石，打造成禅宫中的玉胎。葫芦洞外有着极高的含氧量，不死虫活到了现在，会喷发2种气体：白色剧毒、红色无毒。献王的陵寝中，用大量蟾蜍耗尽不死虫的毒气，将其制服后，把玉胎放在他的腹中。率性而独立的张雨绮饰演雪莉杨，因不慎沾到尸蛾之毒，命悬一线。她相貌美艳，气质凌厉，又性感入骨，这次她如何再次度过险境呢？潘粤明饰演的胡八一是否依然智商超群？他能否揭开神山的诅咒？能否找到传闻中的木尘珠？能否揭开八宝连环扣的秘密？电影外，华谊兄弟能否再次崛起？关虎能否摆脱低谷？电影中，铁三角能否听从祖师张三链子的警告？合则生，分则死，他们是否会同心协力走出古献王墓呢？别忘了长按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